直，是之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摩娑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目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玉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无数揭谛神，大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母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，则体照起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三两弥勒尊，无妨敕令气下生，周胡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贼神不敢来近身，
直练一遍神通大，直练2遍得超生，直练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是过手。一空再空神空，四空空，六空七空，八空九空，是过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迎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银垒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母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池，香儿点腿化成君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竟谁人无说话，毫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顶领36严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照起遮日夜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尊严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十过手。一空再过3空，四空5空，六空7空，八空9空，十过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
迎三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尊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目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烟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延显挂在鼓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，混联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贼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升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鸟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中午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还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谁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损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纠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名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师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师叩首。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位前贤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玉赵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方士者群贤，回向于方士则前贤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，
身心健康不会增长，治其减轻病痛，助其减轻病痛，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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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各位前贤或许今天导读到此，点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大家晚安。感恩。嗯。